家好，欢迎来到我的天空工厂室，空岛模组生存。我好像又有一阵子没有玩麦块啦，因为最近又跑出去玩了一下。那今天的目标呢，就是 Tinker Construct， 这个中文名称应该叫工匠模组或者是匠魂模组吗？好，那原因是因为啊，我在上一集不是为了在地狱打那个烈焰杆，结果死了好几次，所以我决定为了之后的冒险能够安全一点点，所以就要先把我的工具还有装备给升级啦。在介绍这个模组之前，我也来跟大家讲一下，因为我最近我的空岛又新增了一个新人啊，所以呢以后他也会来帮忙建设。不过他今天没有出现在影片中，因为我的拍摄时间有点晚，我希望以后可以再来介绍他一下啦。不过他也才刚完，所以看起来我的空岛还没有什么太大的变化哦。就是我的Tinker熔炉加高到了八成还是九成的地步啊。然后还有再加上这边有一个看得很不顺眼的充电器和发电机。而且发电机竟然还给我做不同的模组，这个强迫症的会死掉啊！好啦，然后再来就是再来讲一下，因为我在上一集用了在一个岩浆制造机的地方，因为我们上次还没有做到发电机嘛，所以我就中间就直接先停掉。我现在我就私底下又把岩浆发电机给做出来啦，并且管线也简单的先接了一下。那个之后可能会再整理一下吧，不然这样真的是有够丑的。而且它这个桶子是倒下来的，然后图案在前面，所以我接管线的时候一定就会把前面那个图案给挡到，真的是蛮丑的。之后不知道可不可以直接往上接或是往下接的方式，应该会这样会比较好一点吧。那就把大部分的管线都给地下化，有眼不见为净哦。好，那再来是这个地方，可以看到我把上面的那个投掷机给拆掉啦，还有一大堆红石信号什么侦测啊，全部都是屁，完全都不需要。因为右键点击机的话，它只要满了之后，它就再也不会放石头进去啊，那也不会有石头掉落出来，然后造成我的 server crash 的问题啦，就完全就解决了。那这个右键点击我看到还有一个那个范围，那我猜未来应该我只要这一台右键点击机，我就可以制造好几桶的岩浆了吧。也许下一集我改完之后再来让大家看一下改完之后的样子咯。还有这边有一个问题，就是因为我这边用的是我们前几集用的这一个管线的模组啊，那我直接对接到这个右键点击机的时候，它是没有办法把任何的物品输入到它的 input 里面，所以我尝试了一番，我发现只要使用那个这个 upper， 就是我们的，哎呦，好烫烫烫烫烫！哎呀，刚刚不小心踩到岩浆里面就挂，都已经忘记这个岩浆会烧人的啊。还好，那至少我的那个生命还有那个饱食度都已经满了，这样也不错啦。好啦，那刚刚讲到哪里啊？我们的这个漏斗，我们必须要透过漏斗才能传送到这个 input 里面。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模组不相容的关系，还是因为这个版本有一个小小的 bug。不过反正至少现在可以用就好啦。好，那这边就先讲到这边，我们再回到我们的 Tinker Construct。我在拍之前就已经先到了地狱来去挖这两个矿石，这两个矿石应该是 Tinker 他自己里面算是最好用的两个矿石了吧。当然如果你有加装其他模组的矿物的话，说不定会有比这两个矿石还要好用的几个矿物啦。那这个就要去研究一下他的书。不过这个 Tinker 部分我不会太仔细的介绍，毕竟 Tinker 也算是一个非常老的模组啊。觉得不管是新手还是老手，应该多多少少都已经会玩的吧。
欸，我打算就直接做出我自己最喜欢的工具的组合咯，然后还有我们这个额外装备的组合，那等我做出来之后我再让大家看一下我组合出来的样子是什么样咯，那就慢慢来期待一下咯。工具的组合就先搭配好啦，那我工具的地方我就只先做稿子还有我的武器，因为这两个应该算是最重要的吧，那其他的就我之后私底下再慢慢用咯。再来让大家看一下我稿子的部分，我是用了这三个，这三个，这是 Cobo， 然后这是阿黛，这两个就是我刚刚在地狱挖到了两种矿石，然后再来就是这个啦。那这个矿石呢，就是在 Tinker 他自己模组里面最好用的一个矿石，这应该不算矿石，这应该算是锭吧，因为它是由 Cobo 和阿黛这两种矿石来合成的一个矿物，对，反正就是合成金属咯。那我选这三个的原因是因为这个不用说，就是它的耐久度高，而且挖掘速度也是我目前可以用到最好的一个金属。我是说目前咯，因为来看一下这本书，这本书里面它就有写到各种不同的金属它们的功用有什么。那其实最好在这个模组里面最好的金属应该是这个了吧，它的挖掘速度是 22.25、哇，真的是超高的。不过这个金属也不是那么容易取得啊，因为这个要玩那个魔法种子，就是这个模组，然后去一直慢慢的升级到这个最高等的金属才能啊。好啦，其他再来是这个，那我这边会用这个原因是因为它有一个附加的效果，是挖石头的时候不会损耗那个耐久度，是不会损耗还是会增加耐久度啊，反正是其中一个啦，而且它的耐久度也算高，我直接来看这个给大家看好了。然后再来最后棍棍的地方，我是用我的 Cobo，那棍子的地方用 Cobo 是这个，对，因为它多了这一项功能，可以去增加我的那个挖掘的速度。它是指说当你持续在挖掘的时候，你的挖掘速度会越来越快越来越快，对，算是蛮好用的一个吧，如果你要挖一个比较长的道路的时候啊。那当然刚刚说的这个合成金属它也有它的一个功用啦，只是它这个功用好像是在说当你的耐久度越少的时候会增加攻击吗？不过看起来应该是跟那个挖矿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别吧。好啦，那我们就先来做出这一个稿子啦，然后在剑的部分我在棍子的地方也是用 Cobo 啦，先说一下我的剑我喜欢用这一把，这边其实有好几把不同的武器啦，那他们都各有他们的特色，像这个是最原版的，它会有一个范围性的伤害，然后在这个它是按右键的时候会有一个冲击，那只是这个冲击好像也只是跳过去而已，至于伤害有没有增加我就不知道了。那这两把的伤害基本上是差不多，这把呢它就是一个专门靠攻速来攻击敌人的剑啦，我最喜欢玩的就攻速啊，虽然这个绝对不是这里面最好用的武器啊，要说最好用的话应该还是原版的剑会是最好用的吧。然后再来除此之外还有这个大范围攻击啊，或者是重砍，它的攻速非常的慢，但是伤害非常的高，而且它还可以砍别人的头下来。好啦，那我做的就是这一把，这把叫做 Rapper。它有一个特殊功能是跳跃的时候可以往后按。哦，我的剑柄做错了，来去换一下剑柄。那换的途中我来顺便讲一下。我剑柄会用这个材料是纸。会用纸的原因是因为大家应该都知道 Tinker 它有一个功能是可以去对那个你做的工具进行锻造。
纸张虽然它的耐久度非常的低，但是它可以帮你增加一次锻造的机会，锻造的次数，所以算是非常好用啊。那拿在放在剑柄这边，就跟你的耐久最没有关系的地方，就算是最好用的咯。诶，我再来，当然我的健身的部分，我就是用我现在能用到最好的一个矿石啦。那这边不用管，基本上你就看你的攻击力就好啦。那材料攻击力越高的话，当然就是越好啦。好，那我两把武器就做出来啦。接下来要制作的就是我的装备的部分啦、啊。我想我把我的装备制作完之后，我再去地狱来挑战一次。希望这次可以不要再打得那么累啦。噔噔噔，终于做好啦，我的全套的装备啊。那可以看到，其实我这一套装备啊，它并没有比那个它的防御力并没有比我的钻石甲全套还要高，但相对的它也有其他附加的功能啊。然后像我的血量也多出了三颗星，就是八点的血量吧。那再来呢，其实如果你要把那个防护值弄到最高的话是蛮简单的啦。那只是因为我在做到一半的时候，我突然觉得如果我全部都弄得紫紫的话，就觉得好像有点丑，所以我就稍微再用其他颜色来配色了一下，不过没想到配出来也是蛮丑的啦。那就算啦，那反正因为它还有加上每种金属都有各种不同的特性，而且防御力的部分也可以再透过强化的方式再去给它升级，所以就没有关系啦。那要介绍一下我的装备吗？其实可以稍微简单的讲一下下，我只讲那个我一些主要我想要的部件啊。像是我的鞋子啊，我是用那个骑士史莱姆的合成的金属。那这个金属会用到的原因是因为它有一个 10% 的几率可以让你濒死状态下留下一颗星，所以说实在算是还不错啦。那我就赌那个 10% 的几率到底可不可以得到咯。然后再来 Cobble 部分是因为我想要去增加我的跑步的速度。然后再来裤子的部分，我的主要部件是用银。会用银的原因没有什么，就是为了我想要有一点白色的样子，而且它的防御力说实在也不算低啦，而且它有一个那个神圣的特性，可以增加对不死族的伤害吧。啊，然后盔甲部分，主要部件我主要是只有看那个它的防御力的，就是选我目前防御力可以弄到最高的金属咯。然后再来这边也一样有用到骑士史莱姆，但我记得这个骑士史莱姆的特性和它原本如果放在主要部件好像是不太一样的吧。哦对，它如果放在那个其他部件的话，它是可以增加你的生命值，那也就是为什么现在会有多四颗星的原因啦。因为我放了两个骑士史莱姆，我应该是放在头这边，对，所以总共两个就加上四颗星。然后还有看到我都有用到那个 leader， 我中文应该叫签吧。那这个签它是我是看上它的保护啦，然后还有再加上它的那个重量，就是可以增加你抗击退的一个效果。因为我觉得抗击退这件事情，被击退这件事情真的是令别人很苦恼啊！我就直接来地狱虐他们啦、啊，说不定还是我被虐嘞。其实我一直很想找到有抗火的装备，不过看起来好像没有。如果要抗火的话，似乎要用额外升级锻造的方式，你才会有抗火效果。那就之后再考虑要不要升啊。因为毕竟我除了来地狱之外啊，还有就除了来地狱之外，我之后还会有其他的世界可以冒险。以泛用性来说的话，当然还是去升级它的那个防护值应该是最好的吧。毕竟会吐火的生物并不多。
好啦，那再给大家看一下我这个剑的威力啊，跑步应该是还不错啦，因为毕竟多了四颗星就已经好很多了。啊，那我很喜欢这把剑的原因，除了它的攻速以外啊，还有再加上一般的剑，哦，被烧真的非常的痛。一般的剑它在每次攻击的时候都有一个 CD 时间嘛，但是这把剑呢，它没有任何的 CD 时间，你可以一直狂按，的伤害是会一模一样的。欸，你不用看那个中间那一条，那一条不用理它，因为你不管怎么打伤害都是一样，就算你等它 CD 完，你的伤害还是一样。所以是一个不错的武器啊。然后再加上它有一个特殊很无聊的功能，然后也不知道什么作用的功能，就是你点右键的时候它会往后跳。欸，这功能到底要干嘛呢？希望有人可以知道。哎呀，这个防护还是不够厉害啊，应该是因为对抗火的关系吧。我觉得我应该要找一个不是射火的怪物，这边有很多那个机器人可以打，去找他一下。哦，我要挂了，我要挂了。哦，还好还好，撑住一滴血，撑住一滴血。不行不行，我现在要回去找一下我的蛋糕，因为我后来才发现那个他的蛋糕就放在那边之后就永远在那边，所以我现在是，所以我现在放的位置是在那个地狱堡垒里面了。来 ，Go。啦，这件装甲说实在，因为我还为了美观的关系，所以它并没有到最强的程度哦。不过升级之后会变成蛮好用啦。反正我啊，好，反正我之后应该还会有其他新的更强的装甲吧，所以就暂时拿来使用咯。好啦，我又捡回来了。这个模组还不错啦，死掉的时候你会有一个隐形的效果，不会让你直接被怪物攻击。啊，刚刚是谁杀了我？这把剑说实在，因为它不能有击退，不能有击退的效果，因为有击退效果的话就展现不出它的攻速啦。但如果被围殴的话，我觉得还是要附个击退，说不定会比较好。之后再考虑看看啦，但我很喜欢他的单体攻击的时候啊。啊，那我想这集应该就到这边先结束啦。那至少我有一个比较，之前丢的一个地狱石，至少我有一个比较好一点的一个装备啦。啊，下次看到的时候应该就会看到我把他的所有的强化的次数都给他用完，现在每一个装备可以强化的次数都是三次，我的剑的话是四次，欸，好，基本好像都是三次。那我剑是因为我有附上那个纸，就是用纸做的剑柄，所以我可以多附一次啊。好啦，来，我们这集就先到这边来结束啦。我的背景要来抓哪里呢？就来抓这里好了。好啦，那各位就下集再见啦。那各位拜拜。